台湾府城的城隍庙是国定古迹哦，伊的历史自西元1669年到达已经有356年了。拄好结合府城建成300年，庙方来举办巡城季。那当中就有11间城隍庙总会来到6日，大家总会来看卖。 初三透早6点半，台湾府城隍庙新桥起价，规个庙埕闹彩彩。这回当19档举办巡城祭，今年府城建成300档，这摆活动以城隍做主题，队伍要行一连旧府城，沿路线东南西北4大城门，全长12.7公里。按这个4个城镇吼，请市政府吼来委托这个各区的区长吼来伫东门城、南门城、西门城、甲北门城来坐镇吼。 坐镇的时候来接驾。庙方这回邀请全台各地12间城隍庙来斗六节，各大庙宇嘛搬出侪机卡的顶头文物来庆赞，像全台首义冠城隍庙，请出300档来，唔捌出来巡境的5地自然神拜会，因那北部为庙宇是头摆落南来巡境祝贺。没有来这边绕境过，那这次他们是300周年嘛？对啊，那邀请我们台北，它是夏季、山川红雾。 旅行大型龙活动，我们就是说别人没有的，我们这一次特地要刚给请出来绕境。其实民国69年甲95年就捌办过，不离个庙方讲，这回是真正落去巡城门，毛城隍巡查四方，必有掌声的意涵。另外，这把庙那中正45档前24岁也关好，伫路关道嘛拍破英国设计，甲文史甲地理资讯结合做伙。倒手边遮单大东门这个所在开始，单遮路线一直行，这张地图路线和古早城门城壁的关系，一摆拢伫这张地图内面会当看会出来。庙方讲，透过这摆无同的摄景方式，要互大家了解城门的范围甲位置，把回顾建城的历史，进一步体会城隍信仰所代表的守城精神。记者李苏台南采访报道。